高雄市区一处建案搭起施工鹰架，大马路上车辆来来往往，突然之间一阵强风来袭，鹰架应声倒塌，好几部机车都惊险躲过一劫。不过巨大声响是吓坏了附近民众，大家纷纷回头看，不敢相信鹰架怎么会突然之间倒了下来，明明风速没有很强劲。这事发就在稍早12点28分左右，警方获报高雄市前金区自强一路上有一处鹰架，疑似因为强风的关系倒塌，占据了整个道路，汽机车都无法通行，并且还波及到了一旁的货车，还有一辆机车。但幸好整起事故没有人伤亡，警方赶紧调派警力前往管制交通，引导车流。目前也先封闭了自强一路、七贤二路到鼎盛街口，那么也联系了相关的施工承包厂商到场排除倒塌的鹰架。